兰首都基辅在今天早上大约5点钟的时候，明显能听到爆炸声音，而且是在大部分的城区都能听得到。爆炸引起这个汽车警报器啊，大面积的狂响，把这些市民呢都从这个睡梦中惊醒了。从大约早上6点钟开始吧，就有大量的市民开始开车离城，主要是向西部方向开始离开城市。大概早上9点半吧，我看了一下谷歌地图，向西出城的这个车流啊，堵塞的程度已经超过了15公里啊。其他的老百姓呢，也已经开始啊，很多人都是准备离开城市。